来吧。在飞鱼的角落，看着人来人往，慢动作。你准备对我坐在这方向？10点钟。我点了一杯饮料给你，它的名字叫做塔吉拉风。我在想你可能是在等待你的那个谁，男朋友。还是壮号的朋友，突然之间甩甩头，露出半个侧脸，瞬间让我好难过。你长得像我安可。再玩没衔接。